造物主时刻都在人类中间，时刻与万物、与人类对话，天天都有新的作为。他的实质，他的性情，在他与人类对话的同时发表出来。他的心思与意念，在他的作为中表露无遗。他时刻都陪伴观看着人类，他用他无声的语言，静静地告诉万物，告诉人类：我在天宇之上，我在万物其间，我在守候，我在等待，我就在你的身边。只有造物主疼惜这个人类，只有造物主爱恋这个人类，只有造物主与这个人类有那一颗舍的真情真意。只有造物主能使怜悯于这个人类，只有造物主爱惜所有的受造之物，他的心被人类的一举一动所牵引，他为人类的邪恶败坏而怒而忧而伤，人类能继续存活。
真情真意。